河水很平静，潺潺作响，感到很安全。炎炎夏日的酷热差点把你烤焦了。这时，你在地面上看到一个奇怪的物体，它看起来是一个1/4大小的黑色硬币，上面有一个不寻常的设计。你弯下腰看得更清楚，它是一枚硬币吗？这件东西像一个刻有符号的古印章，它很可能来自一个早已消亡的文明。你可以把它卖了，或许赚得盆满钵满。你蹲在草地上面，你的手指一碰到它，手就会缩回来。恐惧在你的脑子里涌动，它是毛茸茸的，虽不知是什么情况，但你还是想拿走它。当你试图再次把它捡起来，用指甲和周围的泥土把它拉到地面上时，你的心在喉咙里跳了一下，声音大到你可以在脑子里感觉到。当硬币从泥土中摆动出来时，由兴奋变成了恐惧。这不是无价之宝，准确地说，它是一只巨大的蜘蛛，被沟壑困住，或是蜘蛛作为盾牌。它的身体后面生长着一种像硬币一样坚硬的东西，所以捕食者吃不到它们。8只脚的恐怖蜘蛛钻进了泥土，像软木塞一样把它堵住。虽然蜘蛛是有毒的，但它的毒却对人类无害。你很幸运，但这并不是说你不会感觉到。比那些大毒牙远点吧，你的财富到此为止。也许只是恐惧在等着你。在墨西哥的巴哈尔加利福尼亚半岛，当你穿过一片干燥的田地时，你注意到前方有一条长长的白色条纹。当你走近时，你会注意到一条很长的蠕虫，但它和你见过的其他蠕虫不同，它是一种白色的物种，有着黑色的珠状的眼睛。它在地球上安家，以昆虫和白蚁为食，这是一种罕见的景象，所以你应该庆幸自己看到了这种奇怪的爬行动物。你来到了澳大利亚北部的一片雨林，你发现前方有一个巨大的球形物体，部分隐藏在树后。这个神秘的生物躺在地上，全身覆盖着黑色的毛发。乍一看，你可能会认为这是一只正在睡觉的熊，但这说不通，因为澳大利亚没有熊。当一根小树枝在你脚下噼啪作响时，或者当你靠近它时，它会听到你的声音，跳起来，转身面对你。你知道这是一只奇怪而可爱的鸟吗？那浓密的长而细的羽毛实际上是一层厚厚的黑发。这种可怕的生物的头部是亮蓝色的，顶部有一个巨大的角，它有2条强壮的腿，每条腿上都长着匕首般的爪子，可以达到你手的长度。如果去掉羽毛，你可能会误以为这是一只猛禽，但它实际上是一只黑鸟，世界上最致命的鸟。如果它想，随时可以跳过你的头顶。它的踢力足以碾碎骨头，它的爪子可以撕开任何东西，并且非常易怒。这种鸟被创造出来是为了捕食，同时也避免被捕食。如果你的冲刺速度不能超过每小时30英里，想都别想逃跑，哪怕跳入湖里也救不了你，因为这只鸟游泳游得很好。最好的做法是轻轻后退，祈祷它不会追你。熊猫的另一个版本，最好不要动手的昆虫，它的名字不言自明，就像心爱的角逐熊，它是黑白相间的，毛茸茸的。这只毛茸茸的小家伙生活在智利林地，但不要去那里抚摸它。你看到的甚至不是一只蚂蚁，这是一种黄蜂。事实上，黑白两色的目的之一是警告人们提防这种可怕的昆虫木棍。如果它没有引起你的注意，黄蜂会发出吱吱的声音。对人类来说，它可能看起来很迷人，但这表明一种严重的叮咬即将到来。这些昆虫是独居动物，它们不筑巢，也不群居。它们的寄生虫雌性熊猫以把卵产在另一种昆虫的幼虫附近，幼崽把这些幼虫当作食物一样吃掉，那是因为对它们来说，这就是食物。你可能见过长得像树叶和小树枝的虫子，但你见过长得像可爱的兰花的虫子吗？这种芳香的花朵可以在其他植物中，在森林或绿色的田野中找到，但要确保你闻到的是一朵花，因为你有被螳螂咬伤的危险。如果不是，那就很难分辨兰花螳螂了。除了花，它的粉红色和白色的外观，腿和爪子像小花，它为了不适而伪装。昆虫喜欢这些花，因为它对植物来说很轻。当一只蝴蝶或蜜蜂飞到花的旁边，而其中一片花瓣开始移动时，毫无防备的食物可能会误以为是微风，但花瓣很快就变成了锋利的爪子，从而抓住了昆虫。它的晚餐来了。现在想象一下，你在哥斯达黎加的森林里，一条棕色的蛇栖息在一棵树上，
四肢就在你的脸前面，这条蛇似乎在准备攻击。你想尽可能快地跑，但你注意到这条蛇非常短，而且不会让你吃惊的。你等着，但蛇仍然盯着你，它甚至不会发出嘶嘶声，因为它不是蛇，而是毛毛虫。它永远不会咬你。因台毛虫可以改变自己的身体形状，使其看起来像一条危险的蛇。任何饥饿的对手都会很容易被这种皮肤的颜色和外形吓走，就像蛇的鳞片和眼球。这种昆虫还可以像爬行动物一样移动，这使它成为欺骗的大师。再让我们离开闷热的森林，去欧洲的中心。你正站在一片色彩鲜艳的草地中央，各种颜色的花朵在四周繁盛，鸟儿叽叽喳喳，蜂拥而至。有些蜜蜂并不像它们看起来的那样，很难发现这些骗子。但是如果你仔细观察，你可以看到金色的蜜蜂在空中滑翔，它长得像大黄蜂，但却是大黄蜂最大的敌人。金蜂蝇潜入蜂巢并产卵，在那里，这种昆虫的幼虫孵化并以蜜蜂和花蜜为食。由于黄色和黑色的颜色，入侵者可以在整个时间里不被注意到，敌人也被迷彩服挡住了。如果他相信自己会被大黄蜂蛰，什么都不会影响他。泰国南部的丛林是你冒险旅程的下一站，现在你要格外小心脚下，不是因为下一个动物有毒或咬人，而是因为你可能会被它绊倒。树叶已经从树上掉下来，变成了单调的棕色。马来西亚角叶蛙很难看到，因为伪装成这些叶子。这种两栖动物的身体形态、颜色，尤其是眼睛上方的尖锐凸起，都有助于它与落叶很好的融合在一起。这种青蛙可能会在一个地方待上几个小时，等待下一顿饭的到来。当你来到一个花园时，你会注意到一朵美丽鲜艳的花，一只小鸟在旁边翩翩起舞。这种鸟的翅膀拍打得非常迅速，以至于你看不到它们，而它长长的针状会让你以为你在盯着一只蜂鸟。但当你靠近时，你会发现它是昆虫，而不是鸟。幸运的是，这种蜂鸟是无毒的，也不会伤人，它只是一个迷人的小生物，为花园增添了美丽。为了吸引这些飞蛾，许多人用丰富的植物培育这小家伙。在现实生活中，你见过这些家伙吗？在评论中告诉我们。在你离开之前，一定要按下订阅按钮，分享并观看更多精彩内容。期望再次见到你。